Hello，大家好啊！终于来到我们的第3集。那么这支影片比较轻松，主要是运用前几支影片学到的色彩学知识来画一只湖景雀，没有太多复杂的理论。过程中我会在旁边的色环标出主要使用的混色，尤其是补色相加的时候，大家可以观察颜色在色环上远近的关系和调色出来的结果。使用的颜料就是上一支影片画色环介绍到的颜料。大家如果还没有看过的话，可以点选上方的资讯卡，让你了解水彩颜料的色粉和调色之间的关系，帮助大家检视自己有没有用正确的逻辑来调色。来说明一下上色步骤，为了让调色的过程可以清晰，我会不同的色块分开画，其实就像是缝合法，只是我们画的是同一个物体。还有羽毛的颜色很丰富，我们之前的影片也有说到，因为羽毛特殊的结构，接受光线的时候，随着角度会折射出很丰富的颜色，所以有一些地方大家要跟着画的话会比较琐碎一些，建议大家可以一个颜色画完，停下影片，然后跟着画，画完之后再看下一个颜色，然后再跟着画。那我们就开始吧。我们先来画头部，是红色为主，受光面会比较暖，用隔红。远离受光面会比较冷，比较蓝一点，所以用永固玫瑰红，以下会简称为玫瑰红。越来越远离光线，靠近阴影处，可以用琥珀绿加深，而且稍微有一些混浊的效果。阴影处偏冷偏蓝，但同时又有一点混浊，所以用钴蓝、玫瑰红加琥珀绿。继续加琥珀绿画暗部。下面有一点反光，所以再补回一些红，但是也不要太亮哦。上色之后呢，可以检查一下明暗状况。这里我觉得太沉重，所以擦掉一点颜色，再上红色。下面黑色的部分用隔红、玫瑰红加铬绿来调色。眼睛也可以一起画。调整一下红色的部分，擦亮，补阴影，然后再擦亮。眼眶的阴影用钴蓝，再加一点刚刚红绿加出来的灰黑色。再修一下亮色。嘴巴用隔红多加一点水，呈现粉红色的状态。加钴蓝，然后加一点刚刚混过绿色的红。
再多加重一点红色，饱和度高一些。再多加回一些红色，加强一下。接下来是蓝色的脖子，准备天蓝和柠檬黄，因为往上会有一点点偏黄。擦掉是因为笔可能残留了一点黄色，水也有一点多，所以重调了饱和度比较高、比较浓的天蓝。阴影的地方加一些钴蓝色，蓝色与绿色的衔接加一些虎克绿。这里先告一个段落，我们回到红色头部补一些明暗，加铬绿，加一点铬红，让颜色暗一点，加钴蓝，让颜色冷一点。试试颜色，红绿再加多一点。回到头部的红色，还有眼眶，颜色可以再压得更深一点。接下来是紫色的羽毛，用天蓝加钴蓝加玫瑰红，有时候可以加铬红，让颜色不要太冷太蓝。这一块受蓝色天光的影响，彩度会有点低，只加钴蓝的话会有点过于红紫，饱和太高，所以加一点天蓝。因为天蓝有一点黄，而黄与紫红在色环上的关系距离比较远，加一点的话会有降低饱和度的效果。如果还不知道或忘记这一个原理的话，可以回到上次的影片看一下哦。加玫瑰红呈现偏红的紫色，这个红可能来自于鸟的羽毛，它特殊的结构在不同的角度呈现不同的颜色，也有可能是在照片的范围之外有红色的物体反射所造成的红。接着来修补一下它的明暗关系，其实也是可以边画边加这一些明暗和颜色的变化，但我觉得像这样子后来补上颜色，顺便添加一些羽毛一层一层的质感也是没问题的。玫瑰红、天蓝、群青加深脖子与胸部衔接的阴影。换尼龙毛的细笔，比较有支撑力去画细节。隔黄画身体，
往下加一些仙子作为身体的暗部，这里涂一点水，衔接后面的羽毛才会比较自然。然后用天蓝画尾部，偏蓝的绿加天蓝、隔黄、仙子，再加一点蓝绿。仙子调出比较暗的黄色，作为暗处的阴影。加点隔红，越往底部的颜色会越深。和刚刚的紫色部分一样，可能因为羽毛本身或者是环境折射的关系，有一点偏红。而阴影有一些偏蓝，所以加一些蓝和仙子。用干净的沾一点清水的笔抹开，这里不要忘记沾一点水衔接后面尾巴腹部的地方，我想要多增加一些红色的反光，所以加隔红、仙子，一样用清水抹开，这样比较好控制浓淡。尾端白色的部分先涂水，加一点钴蓝、隔红，到更深的部分可以加一些刚刚与绿色混过的天蓝色来画阴影。这部分基本上都是这几个颜色，只是比例不同。在这个基底上，不要洗笔沾隔黄、仙子画阴影。要画蓝色的尾巴，先挤出天蓝，用天蓝打底，加一点点钴蓝在暗处。更深的地方就加上隔红、群青、玫瑰红、钴蓝、柠檬黄，继续加深阴影。来画尾巴的黑色，先不洗笔，再加各绿、玫瑰红、隔红。颜色要更深，所以一样不洗笔，加各绿和玫瑰红。这里洗笔之后，用群青加白色区域的阴影。其实目前画成这样也算 OK， 但我想要再示范一下调类似手褶或者是红棕的颜色，所以加强了黄色部分的明暗交界线和阴影，用隔黄多加一点仙子，偏红一点，画底部有一些偏红的地方。群青、玫瑰红、隔黄、仙子，隔黄加仙子调出来像胶褶或凡戴克棕相似的颜色。柠檬黄、仙子、各绿，
偏黄绿或有一点像是橄榄色的翅膀。用一点刚刚留下来的蓝色和混紫色的黄色画阴影。脚用隔黄、隔红掺杂到一些旁边的颜色也没有关系，不用调太饱和的颜色。脚这边因为设备的问题，有一段没有录到，不过大概就是隔黄、隔红和一点钴蓝作为阴影。画到这里其实也就可以了，只是我画的当下想要把明度画得再更深一点，想说这样子的颜色变化纹路拍摄起来会比较清楚。不过后来用影片看有一点太深，饱和度也有一点太低，还好的是整体明暗不至于到很不平衡。不过大家自己在画的时候要注意一下，不要太暗太深。用尼龙毛的笔来画细节。轻轻调色盘来画背部的绿色羽毛，这部分的色相转换比较多，会比较复杂。从第一层先铺底色，到第二层细画，都需要注意蓝与绿还有黄之间细微的转换。柠檬黄加虎克绿，多一些柠檬黄制造渐层，加虎克绿画出颜色的转换。铬绿和虎克绿相加，这是为了衔接脖子的天蓝色，而且越往下转折会越冷越蓝一点，因为偏离阳光直射的角度，多了一些天空蓝色的影响。加红色来降低明度和彩度。洗笔顺便涂一点水。虎克绿定下大范围的基调，加一点黄色作为转换。不洗笔，继续加隔红。这里继续加虎克绿、铬绿、隔红，加黄、紫做暗面。继续加黄、紫，再加一点虎克绿，做出有点像橄榄绿的颜色。钴蓝、铬绿、虎克绿，补加一点天蓝。不洗笔来加红。洗笔加柠檬黄、仙子、天蓝。补一些绿，加一些仙子、天蓝，加一些虎克绿、铬绿，画颜色的转换。补一些红，铬绿加深颜色。虎克绿、柠檬黄、仙子加深颜色，画完这里第一层就算是结束了。接下来是加强明暗和刻画细节，尤其还有很多的颜色转折，会比较繁琐一点。大家可以看完之后再挑战看看。柠檬黄、虎克绿加一点红，因为前面已经干的差不多，所以再涂一层水。先涂一些铬绿，再染开，比较好控制彩度、明度。补一些虎克绿、隔红，加铬绿。不太蓝，所以我加点天蓝。
接下来还是一直画细节，例如阴影、羽毛的一些线条。因为羽毛颜色转换的很丰富，如果想说这是小细节而随意调色大意的话，很可能会导致颜色偏来偏去，该暗下去的地方暗不下去，不应该太深的地方却调得太黑，原本好的作品却因此而整体不平衡，这样就很可惜。所以还是要保有专注力，累的话可以暂停休息一下。如果大家觉得影片还不错，请帮我们点赞分享给有兴趣的朋友们。如果你觉得教学内容有一点难，可以多看几次影片，这样可以让我们有好的数据， YouTube 才会多多推广我们的影片，让我们可以早日达到盈利的门槛，专心做出更优质的影片。谢谢大家。那我们再继续。玫瑰红、天蓝，再加一些天蓝，太深就擦掉一些。天蓝、虎克绿，多补一些天蓝。各绿、玫瑰红画在暗部。黄色加到一点刚刚调出来的绿色也没有关系。一点点仙紫加天蓝。各绿、隔红，加一点黄色。隔红。天蓝、各绿，擦掉一点水分。隔红、虎克绿加一点刚刚调的绿色，画羽毛的阴影。天蓝、各绿、虎克绿，隔红。铺一层清水画阴影。洗笔补偏蓝的颜色，隔红、各绿，一点黄。天蓝。黄和紫。换尼龙毛的笔刻画细节，红、各绿、虎克绿、天蓝，加深羽毛的纹路。黄、紫、红。天蓝、各绿。
差不多都完成了，接下来就是用红加绿刻画一些羽毛的细节。其实羽毛下半部不用到这么蓝，可以再黄或棕一点，大家在画的时候可以自己修改调整一下。那这支影片就差不多结束了，下一次没有意外的话，应该是简单的短片介绍如何调棕色。那我们下一次再见咯。